3、2、1，懒得讨好不撒娇，讨厌无聊怕唠叨，脾气很躁，胃口却好，烦恼都吞掉，吃得饱饱心情妙，听音乐手舞足蹈，开心就叫，乖腔乖调。一只胃口好的猫，吃得开心最重要，感觉就是这么妙妙妙妙了个妙。一只爱唱歌的猫，啦啦啦啦啦，感觉就是这么迷了个妙。